问讯东桥竹，将军有报书，道一还命驾，高枕乃无炉，花妥应烧蝶，西轩塔趁鱼，重来修墓地，真作野人居，山雨尊仍在，沙尘踏未移，犬营曾宿客，鸦户落巢耳，云伯翠微似，天青黄子悲，向来忧心急，不喜过东篱，落日平台上，春风辍鸣时，石兰写点笔，桐叶作题诗，翡翠明衣横，蜻蜓立吊丝，自今忧心熟，来往亦无期，颇怪朝参懒，因丹也去长，羽抛金锁甲，台卧绿尘枪，手自疑蒲柳，家财足道良，看君用忧意，白日到西黄，到此应长宿，相留可盼年，蹉跎慕容色，怅望好林泉，何日沾微露，归山买薄田，思有恐不随，把酒意茫然。